最近钟楚曦的性感穿搭还是一如既往的有魅力，她身穿一条绸缎面复古文艺绿色的吊带裙，秀出了直角肩和性感锁骨，吊带是细细的闪钻设计，精致贵气，宝石绿的耳坠也和吊带裙的亮面绿色形成呼应。再来看看这张全身照，这身裙子上面吊带背心加大大束腰，下半身是长长的裙子侧开叉，秀出美腿，这些束腰加侧开叉的设计今年尤为流行，既能凸显腰细也能凸显腿长。酒红色抹胸吊带，低调大方的酒红色服装设计向来是一种较为成熟的颜色设计，性感大方的吊带服装搭配上较为深沉的颜色，展现出专属于女性的成熟韵味，这样的精致设计搭配上大波浪卷的发型还真是超让人心动的。红色吊带穿搭比起魅惑力十足的清新穿搭而言，典雅大方的时尚感搭配在精致优雅的穿搭中更容易展现出满满清新时尚感。更多时尚资讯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